太子嘴碎，骂哭了8个朝廷命官。皇帝罚他娶了我这个哑巴。成婚1个月，对我说过邻居话，冷暴力我是吧？隔壁魏王每天都会亲他媳妇，我不管，你必须亲我。不用说，我知道你暗恋我。太子妃，你冷脸不说话的样子好酷哦。再来一次，不说话当你默认。我瞪大双眼，踹他下床，滚！太子一喜，原来你哑巴是装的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商恋衣衫不整，露出满是红痕的肩头。他理直气壮站起身，你竟然连你夫君都骗。下一秒，撅嘴，需要一个亲亲才能哄。我不是，不哄，我嘶哑道。商恋上前，往我脸上啵了一口，那我哄你。太子妃，你能说话，我好高兴。他灿烂一笑，挤出可爱的梨窝。我撞进他耀眼的眸子里，心头一颤。这世上好像只有他会为我高兴。1年前，我还是一个灰头土脸的农女，在一家农户里伺候瘫痪的母亲。突然闯进了一群人，他们说我是侯府失散多年的大小姐，是来接我回去的。嬷嬷两眼汪汪，大小姐，这是高兴的说不出话了。这倒不是，我没说话，只是因为我是个哑巴。被接进府后，我摇身一变千金大小姐。我以为我找到了爱我的亲人，可我的亲生母亲一见我是哑巴，眸子里的光亮瞬间熄灭。那种眼神，我在很多人身上见过。母亲拉着身边满身华服、气质典雅的女人道：“宝珠，你妹妹她不会说话，你多多照顾她。”宝珠走过来，亲昵挽住我，手却在袖子下狠狠掐着我的肉。我不语，只一味疼得皱眉。她温柔一笑：“那当然，我肯定会好好照顾草儿。”她捂嘴：“哎呀，忘记妹妹改名叫宝叔了。本来宝珠这名字是你的，但我已经习惯了16年。妹妹，你应该不介意把名字让给我吧？”我疼得把她推开，一个惊呼声响起，只见宝珠摔倒在地，红着眼躲进母亲怀中。宝叔，你们被调换的是宝珠毫不知情，你怎么能迁怒她呢？她不欠你什么，你不要再无理取闹。今晚罚你不许吃饭，给你姐姐道歉。母亲冷脸扫了我一眼，便和宝珠离开，连我撩开袖子想要解释都没有理会。我难受极了，没想到回家也不能吃饱饭。府上的人见到我都不说话，因为宝珠说我是个哑巴，一个个叽叽喳喳的，会戳到我的伤心处。我看了他一眼，全家就他话最多，最戳我伤心处。他怎么不闭嘴呢？但我不语，只一味的干饭。算了，能吃饱饭就好，就当他在放屁。噗！宝珠脸色一僵。噗噗！宝珠脸色一白。噗噗噗！宝珠落荒而逃。哼，他果然在放屁。第一次见商恋是在赏花宴上，别人都说太子是万人嫌，特别是贵女嫌，京城没有一个贵女不讨厌他。我不解，这太子长得比祸国妖妃还要好看，怎么会讨厌呢？直到他对着一个朝他扔手帕的贵女开口：“你怕金森啊？有病就去治，没病你抖什么？乱扔垃圾！有病还能治？你这人品不好，一生就毁了。”贵女被骂哭了，捂脸跑开。这太子也太淘。我八卦一看，哎，这贵女是宝珠啊，也太讨人喜欢了。谣言果然不可信。商恋走了过来：“这位小姐，偷看可是小人？”他看了我一眼后，倒吸一口气：“小人有眼不识泰山，敢问小姐芳名？”我转头离开，又被他拦住：“你不说话是什么意思？是我不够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，不配拥有你的姓名吗？”无奈，我指了指地上的草，转身离去。商恋愣在原地，挠头：“草，草！”他在骂我。回府后，宝珠的水壶哭声还未停止，接着又响起了一道哭声。夏朝的父亲回来了，他掩面哭泣，和宝珠一同奏乐。我也不想哭，但太子太过分了，他竟然骂我是马屁精转世，溜须拍马。我拍拍皇上马屁怎么了？皇上就是爱听我的马屁。呜呜，太子竟然还查到我之前是个厨子，
当着文武百官的面说我甩锅最厉害。妈的，老子老底都被他扒光了，我不要面子的啊！宝珠抱住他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母亲一会安慰这个，一会安慰那个，好忙啊！什么时候能哭完？到用膳的时辰了。父亲哭完了，又觉得自己不是被太子骂得最惨的。他笑了，但他很快又笑不出来，因为圣旨到了。太监巴拉巴拉一大堆，我的脑子里只有2个字：好饿。直到所有人都看向了我。二小姐，接旨吧。我指了指我自己，一脸问号。我接旨？什么好事能轮到我？我一看圣旨，还真是好事，要当太子妃了，嘻嘻。父亲叹气，太子今日骂哭了8个朝廷命官，皇上说要罚他娶个哑巴，没想到娶的是我家的哑巴。我不嘻嘻。这一天，全府上下都陷入了沉重的氛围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听到了谁的死讯呢。父亲和太子水火不容，一朝成了亲戚，这抬头不见低头见，他怕太子骂得更狠。宝珠心如死灰，只恨自己不是个哑巴，拿着滚烫的热水就要往喉咙灌。好在他怕疼，也就不了了之。母亲呢，自然是安慰他心爱的女儿，恨不得把她拴在裤腰上。3人都死气沉沉，连饭都不吃，便宜了我，全炫了。很快就到了大婚那天，我坐在床榻上，饿得前胸贴后背，摸索着床上的桂圆、枣子，偷吃的起劲，盖头就被人一掀，是商恋。他笑了笑，夺走我手中的枣子，扔进嘴里。饿了怎么不说，让下人给你准备吃的。嚼着嚼着，他一顿，我忘了，你是个哑巴。他安慰道，没事，不能说话没关系，能开口吃东西就行。我眨了眨眼睛，这倒是。他接着安慰，你想骂谁跟我说。你指呢？我骂呢。我又眨了下眼睛。他挠挠头，不解问道，你上次为什么要骂我？是因为我凶了你姐姐吗？商恋耳尖泛红，其实我不凶的，我对太子妃会很温柔。我嘴角微微上扬，在他手心写着，我的名字叫草儿。比起宝叔，我更喜欢草儿这个名字，因为草儿是我自己起的，宝叔是别人强加给我的。商恋愣了一下，面色涨红，原来是这样，以后我就叫你草儿。我淡淡点头。商恋弯唇，喂了我一颗枣子。他眼神飘忽，深吸气，那我们早生贵子。商恋闭眼，不是，我是说早点就寝。我略微僵硬的点头，脑海里想到了乡下婆婆跟我说的，要亲嘴才能有宝宝。她是不是想要亲嘴？我扫了一眼她的唇，红红的，饱满的。商恋喉结滑动，低头擒住了我的唇。我瞪大眼睛，呀，我要有宝宝了。商恋扶住我的肩，把我按在床上。我一点都不凶，很温柔的。这句话说完，我就知道他骗我，明明又凶又急，一点都不温柔。不止他骗我，乡下的婆婆也骗我，说好的亲嘴就能生宝宝呢。虽然我是个哑巴，但我还能发出一点闷声。商恋乐此不疲，太子妃你的声音真好听，你喊喊我的名字好不好？太子妃好乖，一点都不会反抗。我反抗了，但被你制服了。太子妃，你累吗？不回我的话，你一定不累。第2日，我扶着腰，鼓着脸，瞪着他。商恋羞涩无脸，太子妃别这么含情脉脉看着我，人家尊的会害羞的啦。一大早的，白日那啥多不好呀。好啦，我们等晚上好不好？不说话就当你同意了。我同意什么了？我因着要去宫里给皇后请安，我们没再耽搁。路上我很紧张，商恋紧拉我的手，安慰道，我后娘就是82年龙井，一泡老绿茶而已，别怕。别说，我更紧张了。皇后高坐上方，掀起眼皮打量我一眼。听说你是个哑巴，这点倒是与太子相配。一个哑巴，一个嘴碎，绝配。商恋紧紧牵着我的手，母后，你就别棺材里放屁，阴阳怪气了。这婚是父皇赐的，
我与太子妃自然般配得紧，莫不是因为魏王如今23还未成婚，母后羡慕了？这容易，改天让父皇赐一个就是了。魏王那双眼睛精得很，整日盯着我不放，我让父皇给他和一个瞎子赐婚吧，我看般配得很。魏王是皇后亲生的，我不能笑，要端庄，我可是太子妃。皇后佛珠越捻越快，脸上微怒，放肆，你就是这样对本宫说话的？我哆嗦一下，脚软要跪下。商恋强硬扶着我，有我在，你不需要跪他。他的手心炙热，烫得我眼睛要尿尿。商恋吊儿郎当道，我还放舞呢。他扫了一眼皇后手上的佛珠，这件也见了，就不打扰母后念往生咒了。皇后，什么往生咒？那是佛经。皇后被气得不轻，但也只能眼睁睁看着商恋离开。我正脱开商恋的手，她着急道：怎么了？被老妖婆吓到了？还是因为她说你哑巴，你生气了？别气别气，我这就去跟父皇告他状。敢欺负我媳妇，我要让他知道花儿为何这样红。商恋风风火火拉着我去见皇上，其实我只是手心出汗，但我不说，因为我是个哑巴。商恋跟皇帝声泪俱下告状，一脸的不惩罚皇后，他就在养心殿不走了。皇帝被他吵得耳朵要聋了。太子，你就不能学一学太子妃，安静一点吗？商恋，太子妃负责安静，我负责告状呀。皇帝，商恋与我十指相扣，他不能说的话，我替他说。他傻傻一笑，露出大白牙。我吸了吸鼻子，酸酸的，感觉鼻子要坏掉了。我扯出一个别扭的笑容，我想我一定很丑呀。太子妃，你笑起来真好看。女孩子就要多笑笑，笑笑心情就能好，心情好就能多吃几顿，多吃几顿就能长身体，长身体就能……商恋一口气说了好长好长的话，我记不住，只记得他的笑比太阳还要耀眼的。皇帝为了打发商恋回东宫，罚了皇后禁足1个月。商恋满意了，我惴惴不安，生怕皇帝迁怒他。他要是倒了，我还能吃饱饭吗？可商恋说他生母是先皇后，先皇后是皇帝的白月光。商恋故作苦恼，凡尔赛道：父皇子嗣众多，可自打我出生，他就独独宠爱我一个，我让他多宠别的孩子，哎呀，他就是不听，偏要宠我，就宠我。这份沉重的爱真是让人烦恼。我手有点痒，有种打人的冲动，是怎么回事？不过白月光的威力这么强吗？商恋不会跟他父皇一样也有白月光吧？妹妹，别以为你嫁给太子就有好日子过。太子可是有一个找了6年的白月光，等白月光回来，你就等着哭鼻子吧。回门那天，宝珠冷嘲热讽，我巴眨眼，每天都能吃饱。我觉得现在就是好日子。我皱眉纠结，如果白月光回来了，我还能过上这种好日子吗？我放你个狗屎！你这是咸吃萝卜淡操心，东宫的事也轮得到你这个丑八怪议论？商恋一把拥我入怀，太子妃，你别听他满嘴喷粪，污蔑我。我的身，我的心，我的全身上下，里里外外，一心一意只有你。转头他嘴巴跟吃了泻药一样。丑八怪，我看你是茅房里打灯笼，找屎是吧？想屎，我成全你。商恋挥挥手，身后的侍卫就把人按住，提刀架在宝珠脖子上。我一惊，真要他死。下一秒，侍卫熟练地按着宝珠进了茅房。Oh you， 呜，我不找屎，不找屎了！哭声和呕吐声断断续续从茅房传出。很快，宝珠就一身污秽被人架着出来。我捏住鼻子，不好，这是真屎。父亲和母亲见到宝珠，一个开始和太子唇枪舌战，一个抱着宝珠哭得昏天暗地。太子，就算你是太子，你也不能不分青红皂白就欺负臣的女儿吧？商恋无辜道：我什么时候欺负你女儿了？转头他问我：太子妃，我欺负你了吗？我心头一咯噔，感觉有什么东西裂开了一条缝。我微微泛红了眼，重重摇头。商恋对着父亲耸肩：看吧，你女儿说了我没欺负她。父亲哆嗦着手，
眼神飘忽，不敢看我，只吐出几个你。商恋强硬与我十指相扣，收起吊儿郎当的模样，冷笑了一声：侯爷年纪大了，得了老年痴呆，忘了自己的亲生女儿不要紧，但你要是以下犯上，欺辱姑的太子妃，姑绝对不会放过。我从没见过这个样子的商恋，震惊的让人心悸，有点呼吸不上来。他垂眸，又恢复了以前的样子，揉了下我的头，都说了，你指哪骂呢？你怎么就不指呢？不过没关系，你不指，我也帮你骂。哼，像我这么好的夫君可不多了，你必须好好珍惜我。他弯腰把脸凑过来，太子妃，现在珍惜一下吧。我顿时涨红了脸，环顾四周，这可是在外面。商恋瞥了一眼不远处背过身去的侍卫，你不珍惜，那我珍惜。说完，他便吧唧一下亲在我脸颊上，我手忙脚乱，同手同脚跑开，身后是商恋得意的笑声。这天，商恋请来了一个神医，说能治好我的哑症。其实我的喉咙没有受伤，我只是太久没有说话，连话都不会说了。太子妃这病是心病，老夫也无能为力。神医说了，这病还得靠爱。商恋一喜，这玩意我多啊。他双手捧着我的脸，我有很多很多爱可以给你。小草儿，我等着你喊我的名字。自此，商恋差点把我拴裤腰上，连带着把书房的东西都搬进了我屋子。他坐在窗边处理公务，时不时望向窗外种着草药的我，见我一眼都没瞧他，还生气地跑过来，结果却被小虫子吓得挤进我怀里。太子妃，我好怕。我徒手把虫子甩开，商恋一脸崇拜。太子妃，你好厉害。太子妃，你胆子好大，连虫子都不怕。太子妃救了我一命，救命之恩当以身相许。来不及反应，商恋就轻啄我一口，像偷吃了蜂蜜一般，狡黠一笑。我愣在原地，手中的草药全洒了，心里跳个不停。都怪商恋，我明明只是想吃饱饭而已，不想贪心的。商恋画瘾很强，画技却参差不齐。他偷偷在画我，被我发现了。我抽出画想要一探究竟，却被最底下的画像吸引住了。这就是商恋的白月光吗？糊成一片的画，难为我能看出这是个女的。潦草的画，我却看出了她的认真，心头酸酸涩涩。完了，我已经贪心了，眼里的泪滴落在画像上，晕开了一个字：草。这幅画名为草，最底下还题了诗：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老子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干不死我的，终将会被我干掉。年仅10岁的我上山准备上吊，就遇到了个疯子。我转头想要换个地方上吊，就被疯子抓住了脚踝。我皱眉一甩，甩不掉。疯子一身污泥，脸黑乎乎的，他死死抓住我。小妹妹，哥被蛇咬的，快救救哥！我摇头，我都要死了，管别人的死活干嘛？救救哥！哥给你钱。我摇头，都要死了，钱也带不去地府。他咬牙道：救救哥！哥以身相许好不啦？我在摇头，这还不如给钱呢。最后他摆烂，难道哥要当饿死鬼？不要啊，哥死也要死得饱饱的。我一顿，摸了摸肚子，已经2天没吃饭了，我也不想当饿死鬼。疯子一看，立刻开口：我能让你吃饱饭。我眼睛一亮，他见行，郑重点头：中国人不骗中国人。见我一愣，他改口道：燕国人不骗燕国人。我低头查看他的伤口，他自己用带子绑住腿，防止毒素蔓延，一旁还躺着一条死蛇。我从后背的筐子里翻出绳子、菜刀，最后翻出一株草药，搅碎了涂抹在伤口处。他眨了下眼，捏起绳子：你这是寻死。我点头。他啧了一声：好死不如赖活着，死多不好啊。这上吊死的时候舌头全都伸出来，可丑了。这菜刀一抹就见血，你会清醒的看着自己的血全部流光。疯子话很多，懂的死法也多。
全都不体面。我为了能活着，都愿意以身相许，你却连命都不要。你去过京城吗？你去过了，就不会想死了。疯子见我不说话，还以为我无视他，说得更起劲。我好像也不那么想死了。很快有人在呼喊，疯子说他的家人到了。离开的时候问我，敢问姑娘芳名？我眨了眨眼，我没有名字，大家都叫我小哑巴。脑海里想起疯子说的话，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，我又活了。这草蛋的人生，草蛋是什么？草吗？我也想像草蛋一样，吹又生。我指了指地上的野草，转头离开。疯子挠挠头，草，草，他在骂我呀！被你发现了，太子妃。商恋从背后拥住我，亲昵蹭着耳朵，说好以身相许，我没骗人吧？他又叹了口气，只可惜有人一定把这件事忘了。我偷偷抹去泪水，才没有，一直记得。疯子在左，太子在右。谁能想到当年的疯子是如今的太子呢？这可不只是一字之差。我张了张嘴，想要反驳，却发现没有声音。我的眸光暗淡了一些。商恋捏了下我的脸，很棒了，都想要开口说话了。我抬头，踮脚轻轻贴上他的脸颊。商恋一僵，浑身不得劲，一个横抱把我按在床上。我瞪大双眼，说好的不能白日。商恋轻咳一声，其实偶尔也不是不可以。魏王要大婚了，娶的还真是个瞎子。我瞅了一眼商恋，不会真是他找皇上赐婚吧？商恋无辜睁着大眼，略微羞涩。别看我，我怕我忍不住。商恋，我这个弟弟跟我一样是个情种，为了求娶这伤了眼睛的小姑娘，可是跪了3天3夜。这个学人精学什么不好，就要学我的专一深情，就连发誓都跟我学，说什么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拒不纳妾，一个字都没改。哼，学人精。商恋和魏王不太对付，两人天天在朝堂上吵架，当然每次都是商恋赢。商恋平日不着调，口不择言，得罪了不少人，其中就包括我的父亲。原本父亲还想着把宝珠嫁给魏王，投靠魏王，结果魏王转头娶了个瞎子，则算盘落空了。商恋的心情很好，因为听说皇后气吐血了。我的心情也很好，因为听说我爹气吐血了。父亲见算盘落空，把主意打到了我这。父亲苦口婆心，你姐姐爱慕太子已久，你这个做妹妹的体谅体谅你姐姐。我体谅她，我不体罚都算善良了。父亲大手一挥，你姐姐不跟你争，就让太子随便给个侧妃的位置就好。随便，太子从来不随地大小便。父亲见我没反应，拍桌而起。你什么意思？我在跟你说话呢，你什么态度？你就说个准话，到底同不同意你姐姐进东宫？我抿嘴，哑巴怎么说个准话呢？真是莫名其妙。太子气势汹汹冲了进来，我站起身，立刻两眼汪汪指着父亲。太子一脚就把人踹翻，把姑的话当耳旁风是吧？谁准你这么跟姑的太子妃讲话？找屎！听到最后2个字，我条件反射捏住鼻子。商恋哪都好，就是特别喜欢让人找屎。下一秒，侍卫就把哀嚎的父亲架进了茅房，直到父亲哀求太子，老夫错了，老夫不想找屎。商恋把人丢出东宫后，把我拉着坐在他腿上，他轻轻刮了下我鼻尖，今天有进步，都会指人让我打回去了，真乖。皇帝最近感染了风寒，商恋日日去市集，只不过他已经好几天没回来，东宫巡逻的侍卫也增多。我望了望平静无风的天，这就是要下大雨的前兆吗？父亲学乖了，这次递了拜帖进来，毕恭毕敬邀请我去府上一叙。我一个哑巴和他有什么好叙的？看吧，我就说妹妹心里有我们这些家人的，这不就来了。宝珠阴阳怪气，我翻了个白眼，要不是你们说有太子的消息，我才不来。父亲得意一哼，宝叔啊，
我们可是一家人，只有娘家人才是你背后的靠山。我不语，只一味微笑。靠山？是能把我压死的靠山吧？见我没反应，他也不装了。今天你就好好留在府里，哪也别想去。待到日后魏王登基，父亲会好好替你求情，饶你一命。我看明白了，这是要把我当人质，因为我是哑巴，没有任何威胁。他们竟当着我的面开始密谋。魏王妃用巫术控制了皇上，只要等到皇上拟下传位的圣旨，魏王即刻登基。到时候我们宝珠就是能成为贵妃。宝珠得意看了我一眼，显摆道：我成了贵妃，可妹妹怎么办啊？太子肯定是要死的，那妹妹岂不是要守寡了？父亲不在意道：能留她一条命就是天大的恩赐，从小养在乡下，那就是低贱的命。我冷眼听着他们的话，心里一片平静。还好，我从来不觉得自己是宝叔，我只记得我叫草儿，除了草儿、小哑巴，我还有另一个名字，叫赔钱货。小时候我不明白，为什么母亲不给我取名字，天天叫我赔钱货。直到6岁，我亲眼看着母亲把天天打他的父亲给一刀捅死，父亲的裤子还脱一半，血却从床上流了一地。我躲在床底，隐约听见我是母亲从富贵人家家里抱来的。父亲怒斥他，怎么不把我卖了赚钱？母亲说，这赔钱货就是来伺候他的。两人同往常一样吵了起来。不同的是，母亲抄起了桌上的刀，一刀刀把父亲捅成了窟窿。紧接着，母亲清理血迹，又把尸体搬出去。见外面没了声响，我才哆嗦着腿出来。我躲在山洞里1天1夜，最后晕了过去，才被村里人送了回来了。回家时家里正在办丧事，他们都说父亲是摔下悬崖摔死的，可我知道不是，但我不敢开口，也从此没有再开口。我战战兢兢伺候着母亲，直到10岁那年，我发现她每3天就会出一趟远门。我起了疑心，跟着她脚步离开。母亲什么都没干，就站在墙角盯着别人家的孩子流泪。她不敢哭大声，捂着嘴，满眼的心疼。那种眼神和隔壁王大妈看王耀祖的眼神一样。我不会看错。我看向那个小女孩，她正踢着地上的小石子，绣鞋染上了灰尘。一旁的仆人就趴在地上给她擦鞋。我低头看了眼满是冻疮的手指，这手擦鞋都嫌脏吧？宝珠，娘亲给你寻的簪子好不好看？一个妇人亲昵地吻了下她的脸颊，簪子递到女孩手上。女孩皱眉，嫌弃地看了一眼，我不要，这个太寒酸了。娘亲，我要珍宝斋那套最贵的头面。说完，女孩便把簪子摔在地上，气呼呼跑进府里。身后的妇人连忙跑进去哄，仆人也跟着进门。人群散去，连角落的母亲也擦泪离开。我上前捡起了地上雕刻着竹子的簪子，拍了拍灰，小心翼翼藏进了怀里。回到家后，母亲丢给我一桶衣服，我乖巧地抱去河边洗。我盯着平静的河面，久久没有回过神。这世界没有一个是我的家，一个是金枝玉叶，精心养在身边的孩子，一个是乡下粗鄙不会说话的小哑巴。傻子都知道怎么选。我知道我融不进去那个家，手上的冻疮又疼了，肚子也饿得咕咕叫。而这个每天挨骂受苦受累的家，我也不想要。一条鱼儿从水中跃出，又落下，我的脚不受控制地走了下去。冰凉的水蔓延到了胸口，最后到头顶。就在我以为一切都结束时，我又被人救了上来。这里还是太多人了，下次找个没人的地方。后来我就去山上准备上吊，遇到了个疯子。救疯子后，他真的给了我一大包糕点。我从来没吃过这么漂亮的糕点。我想我应该听他的，去京城看看。母亲没有再出远门了，因为那个小女孩一家去了京城，所以她每天最重要的事就是折磨我。绣花的时候喜欢往我身上扎，烧水的时候喜欢往我身上泼，这些我都习惯了。直到她把我和一个男人关在屋子里，我知道如果我不反抗，
我将一辈子被关在屋里。那天晚上，我学着他的样子，在男人裤子脱一半的时候，给了他一刀。我又把仅剩一点呼吸的男人搬到母亲床上。第二天，他摸到了凉透的尸体。男人的妻子找上门，哀嚎着把母亲的双腿都打断了。我一脸着急，但脚却一点都没挪。从此以后，母亲就只能在床上靠着我度日。我看着她恶狠狠瞪着我，却又无能为力的样子笑了。真好，以后就没人能欺负我了。我把那簪子当了，用这50两银子买通了一个道士，让他去京城装神弄鬼。道士接过我的纸条，一看，上面扭扭歪歪写着侯府门口狸猫换太子，气运。道士是个讲信用的，全都按我纸条上写的做。很快就有人找上了我。嬷嬷两眼汪汪，小姐，这是高兴的说不出话了。我太高兴了，终于能去过顿顿吃饱的好日子了。我朝床上瘫痪的母亲笑了笑，她癫狂的想要起身拉住我，不，你不能回去，你只能留在这里，你不能回去跟他抢，你们找错人了，他是我亲生的，你们不能带走他。嬷嬷一脸嫌弃，宝珠小姐说了，她只有我们夫人一个母亲，至于你，死了她都不会看你一眼。为了宝珠小姐的名声，只能委屈你死一死了。说完，嬷嬷就吩咐丫鬟勒住她的脖子。她涨红着脸，笑着笑着就哭了。我坐在轿子上，掀了下帘子，只远远瞧见一张草席，宝珠得很。我从那时就知道了，只不过没想到现在她还不放过我，被当人质锁在屋里。宝珠却悄悄溜了进来。你以为我会放过你吗？她手里拿着金钗，在我脸上比划，只要留你一条命去威胁太子就行，至于别的，我可不敢保证。乡下不好吗？你非要回来？如果不是你回来，赐婚给太子的人一定是我。现在我们全家也不会走到这个地步，这一切都怪你。宝珠扭曲的表情狰狞可怖，锐利的簪子高高挥起，我轻而易举攥住她的手腕，抢过她的簪子。我和她这种娇滴滴的贵女不同，我手上是沾了血的，月光洒落在金簪上，一滴滴的血滑落在地。宝珠捂着刺痛的脸，刚要尖叫，就被我捂着嘴。我拿起手帕塞进她口中，又扒了她的衣服，把她绑在床上。她惊恐地看着我，淡定换上她的衣服，呜呜呜低喃着。我朝她笑了笑，多谢蠢货送来的开门钥匙呢。回到东宫时，里头的人乱成一团，一见到我全都松了口气。商恋在我身边留了个暗卫，我把魏王妃是巫女，企图控制皇帝的消息交给他，让他速速送去给商恋。暗卫出门时大雨倾盆，得到商恋平安的消息是在3日后。一同传来的还有魏王去了封地，永不回京的消息。当然，作为魏王一党的父亲一家，全都流放3000里。他们走的时候，我在视野最好的酒楼看着，即便穿着囚服，即便是落魄，他们依然爱着宝珠。宝珠别哭，有娘在，不会让你吃苦的。只要我们一家人在一起，就什么都不怕。我淡定地喝了一口茶，心里没有一丝波澜，因为我有我自己的家。商恋一身盔甲，带着一抹血腥味回了东宫。一见到他，我便小跑了过去，他却突然捂脸后退。我3天没洗澡，很丑很脏，你不要过来呀！指缝里露出灼灼的眸子，贪婪地盯着我。很丑很脏，他更丑更脏我都见过了。我扑过去，紧紧抱着他，后背是商恋像个小孩子一样的轻拍安抚。他唇角上扬，满眼骄傲，你是没看到我多厉害，我一脚就踹倒魏王，一剑就逼得他屁滚尿流，落荒而逃。哪都不如我，还想篡位？要不是老妖婆自枪保他一命，他早就人头落地了。老妖婆死了也好，以后就没有恶婆婆敢刁难你。当然最重要的是我的太子妃勇敢机敏，脱离险境，把重要消息传递给我。有妻如此，夫复何求？妈妈，他想要亲上来，被我丑拒。虽然我说不嫌弃，但你不能真亲。商恋委屈，哼，你果然嫌弃我。今晚在床上你不由着我，我就生气，我就不理你。
成婚这么久，你对我说过零句话，你冷暴力我，你不仅嫌弃我，还冷暴力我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呀？我不活了。木马一声，响响的，我的唇从他脸颊退开，商恋抑制了下上扬的嘴角，结果发现还会反弹。他轻咳一声，活了。半个月没上榻，今夜的商恋格外粘人，也格外不厌足。一开始是盖棉被纯聊天，商恋偷偷摸摸说要告诉我一个秘密，我其实来自另一个世界，那里没有皇帝，没有太子，人人平等。不过我在那里过得一点都不好，那里没有爱我的父皇母后，也没有你。我巴眨下眼，商恋皱眉，你不信我？我摇头，他说的我都信，他说公鸡能下蛋我都信。商恋轻哼一声，我生气了。他微眯眼睛，用余光偷看我，哄我。我无奈又好笑地凑上前，结果被狡猾地压在了身下。天光微亮，男人还在他耳畔轻语，再来一次，不说话当你默认。我深呼吸，掀起厚重的眼皮，一脚踹他下床，干。商恋一喜，哎呀，我就说你会说话吧，来说句老公来听。不喊老公，快，你快喊我的名字。太子妃，小草儿。而我呼呼大睡。商恋悄悄吻上他额头，傲娇道：我的爱真乃神药。梦里，我来到了商恋说的那个世界，我能触摸到一切，但没人能看见我，除了这次死不成，老子就不死了。一个戴着鸭舌帽的男人撞到了我，上一秒还满脸阴郁，下一秒便怯懦对我说抱歉。是商恋。我张了张嘴，想要叫住他，却发现我说不出话，而商恋早就转身离去。我急忙跟上他，看着他走到桥中央，他喃喃自语：老天爷，这次你就让我死个痛快吧，这辈子积的德就留到下辈子给我个皇帝当当，这辈子老子不活了。说完，他爬上栏杆就要跳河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商恋，我冲上去把他拉扯下来，两人抱着在地上滚了一圈，路人这才全围了上来。我心惊胆战看着商恋，而他明媚一笑：你怎么知道我名字？我一顿。商恋脸颊泛红，不自然道：不用说，我知道你暗恋我。商恋，我猛地从床上坐起，撞进了商恋的娇羞的眼里。太子妃，承认吧，承认你也爱我，爱得难以自拔。说的第一句话是我的名字，连在梦里都一直在喊我。我扑上去抱住了他。商恋一愣，回抱我，怎么了？做噩梦了。我点头，眼尾挂着泪，我梦见你要寻死。不要死，我不准你死。商恋指尖微抖，轻笑：好，我的太子妃，我不寻死，你也不寻死，把命留到我们老了一起死。我扑哧一笑，说话算数，老公。商恋耳尖一红，全身发烫。你，再喊一次，我听不清。我推开他，听不清就算了。商恋激动道：亲，我只是太激动了。太子妃，你能说话，我真的好高兴。3年后，皇帝驾崩，太子继位。封后大典上，商恋牵着我一同接受官员的参拜。夜里风拂过窗前的风铃，商恋拿起一件披风披在我肩上。太子妃，不对，该改口叫皇后了。皇后，起风了，别着凉。我埋进他怀中，是啊，起风了，是春风。商恋一本正经道：对，风大，要躲进床里才暖和。朕马上伺候你就寝。商恋番外，我是个私生子，母亲小三尚未失败，只能靠着父亲给的抚养费过日子。我很少见到我父亲，只有在我性命垂危时，他才会出现。于是母亲把我当成了救命稻草，从小我便濒死了无数次。狼来了的戏码多了，父亲便再也没有出现。你个废物，我生你有什么用？连你父亲都不要你。我没哭没闹，反而笑着问：那你当时为什么不把我打掉？是打不掉吗？我不再回家，我读书只为远离这个糟糕的家。
但我却在学校遇到了同父异母的哥哥。还好我长得不像父亲，他没认出来。在手机里一直说忙的父亲，天天在学校门口接送他。父亲会拍着他的肩膀夸他，跟他打趣，会把车钥匙扔给他，说是送他的生日礼物。没事哒，没事哒，我不是小孩子了，才不稀罕什么父爱呢。对了，别问我为什么眼睛发红，一定是我吃的饺子蘸的芥末太辣眼睛。我还是被认出来了。我的桌子涂满油漆，我的课本全是胶水，我的床被泼了泔水。所有人都以我是私生子为由，发泄着自己的戾气。我成了全校的出气筒。没关系，这个学校待不下就转呗，天底下肯定有我的容身之处。这句话说早了，后来我发现确实没有我的容身之处。去别的学校，私生子的名头一直跟着我，我依旧还是逃不过成为全校公敌的命运。我给自己打气，加油！商恋，只要别遇到杀虫剂，你还是一只打不死的小强。然后我就发现人生到处是杀虫剂。好不容易熬到大学，就赶上了疫情；好不容易熬过疫情，就赶上了就业难；好不容易找到工作，就发现是我那不闻不问的父亲的公司；好不容易转正，就被同父异母的哥哥开除；好不容易打赢了官司，拿到了双倍赔偿金，我那800年没联系的妈就得了癌症，最后花光所有积蓄，她还是去世了。穷光蛋的我出门扶了个老人，还被讹了几万，瞬间秒变倒霉蛋。这草蛋的人生还让不让人活？那就不活了。我尝试过了各种死法，什么割腕，什么上吊，什么煤气泄漏，我是有点气运在身上的，每次离死都差一点。要不买张彩票？摸摸口袋，连买彩票的钱都没有，更想死了。第 N 次找死，我去了人称死亡之桥的通天大桥上，这名字一听，死后必定上天堂。吉利，这次死不成，老子就不死，认命了。砰，还撞到了一个穿古装的小姑娘。抱歉，我下意识道歉，直直走上桥，站在栏杆上，冷风吹得我腿哆嗦。要不换个死法，桥这么高，水这么冷，然后腿一抖，一个脚滑，一个闭眼，没有高空的坠落感，没有水的窒息感，只有怀里软绵绵的感觉。伤恋，我一睁眼，原来是那个小姑娘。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我对上她泛红的眼眸，心头一颤，她眼里的爱意烫得我浑身都熟透了。难道……我不自然开口，不用说，我知道你暗恋我。哎呀，早说，我就不死了。那个暗恋我的小姑娘消失了，没人说见过她，就连监控里都查不到她的存在，只看到我一个人从栏杆上跳下来。我脸色一白，完了，我出现幻觉了。后来每次想死的时候，我脑海里就会想起她，一想到她因为我死而流泪，我就不敢死了。但老天就是见不得我好。在一个风和日丽的下午，一辆跑车疾驰在街道上，跑车接连撞了几家店铺，又撞了几个人。不巧，我就是其中一个。醉醺醺的人从车上下来，一看，可不是我那同父异母的哥哥。断气的时候，我喊出了重生口号：如果有来世，我一定不当饿死鬼。好饿，我胎穿了。胎穿成了太子，百日宴还没举行就被封为太子。这一世，我有疼爱我的父母，有绫罗绸缎，有山珍海味，这好日子也是被我赶上了。14岁那年，我跟随父亲去狩猎，误入了荒山中，逃过了刺客的追杀，没逃过一条小小的蛇。脑子开始发昏，但精神必须然。我给自己打气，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老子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，干不死我的，终将会被我干掉。就在我以为要见阎王的时候，一个小妹妹出现了。哦，不是小妹妹，是救星。我死命攥着她的脚踝，求她救我。她不为所动。我，有意思。她见死不救。我，
没意思。最后我还会是忽悠他就下了我。我的命保住了，但他却不要命。曾经有一个鲜活的生命摆在我面前，我没有救。如果能再来一次，我一定会告诉他，好死不如赖活着。我口干舌燥，终于是把人劝下，挽救了一条生命。临走的时候，我盯着他的脸看了又看，熟悉，非常熟悉。我敢问姑娘芳名？他冷漠地指了下地上的草，高冷地离去。我愣了几秒，曹，他在骂我。后来我又遇到了那个小妹妹，我一见钟情了。虽然这一面是在上辈子，我知道她在家里过得不好，于是我在养心殿跪求父皇，请他给我赐婚。上一秒你才骂哭她，下一秒你就要娶她女儿，人家能同意吗？你赐婚，谁敢违抗圣旨？再说，是你说要赐个哑巴给我当太子妃，我看他就很好，除了他，我谁也不娶。你金口玉言，难道还能说话不算数？皇帝，赐，太子妃，妈妈，啪！我被一巴掌拍醒，美梦戛然而止，映入眼帘的是他的笑脸。皇上，该上朝了。还有，我如今不是太子妃，是你的皇后。我如愿的么么一口。没错，嘿嘿嘿，她已经不是太子妃了，是我的皇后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